而且我已经讲过了，你们在家里我不能管了，OK？不过我们电视有讲过了，我们电视有讲不要吃那个洋葱啊、大蒜啊，还有类似的，那个五星味那个不能吃，我有列过，包括那些他们家庭的，懂吗？他们亲戚朋友的，比方说那个leak，他们的亲戚朋友的，不要吃。 懂吗？真正的有影响。不过你们大概不知道，认为OK，我也不是说很严格了，那个也不是算杀生什么。不过对自己，比方说来这边想打禅的话，对自己不好，打坐不稳哦。我有那种杂念，还有那个那种什么身体的那种情欲的念头，还有那种运气，那种元气也跑到你们那边来。 我不是开玩笑的，真正的是这样。如果你在家里，因为你煮一点洋葱什么，然后你跑东跑西，你有自己家庭，你没有觉得。如果打禅，或是坐静下来几天，就会它会供给哦，马上。它的元气是这样啊，像太阳的话就会给你温暖嘛，火的话会给你热啊，冰的话给你觉得冷啊。 洋葱蒜，他们的瓶子是这样啊，他们自然是这样啊，OK 呢？就跟有一些毒药嘛，看起来没什么，吃就死了，啊，瓶子不一样 ，OK， 不要吃那些来这边的话，不要煮给我们吃啊，会伤害别人哦，伤到师傅，有时候我误吃到，因为我不知道了，那我混在。 汤啊，或是东西里面呢、啊，弄得很稀啊，懂不懂？哦，颜色也变了，假如是放酱油，说颜色就不像什么洋葱一样，不像，懂不懂？然后吃下去就不一样哦。OK， 也不会伤害到什么人，不过不对自己修行不好，了解没有？了解。你们在家里，我不是控制你们了，来这里最好不要吃哦，不要煮。OK。 你在家里，你想多落哪里，我不能管你。来这边不要那个煮给大众吃。还好我每天有跟大众吃，因为我要知道你们煮给大众吃什么东西，我是煮给师傅拍的好，然后别人随便，所以我每天跟大家吃一模一样。我说一模一样，一粒不小，一粒不多。 所以我才知道这些事情，不然继续这样煮下去的话，你来这边打坐有什么用？心不稳，气氛不好，不是臭味而已了，臭味就是物质的臭味。不过那个看不到、闻不到的臭味啊，那个天上都闻得到，而且对你自己修行不好就对了，我一定有问题的，听懂吗？懂。然后会影响师父啊。 不要说大家，还好我跟你们一起吃啊。那些师傅讲过的话就不要再犯了，再犯的话我不会客气的。OK， 好，因为我要保护大家，不是保护你一个我执蛮大的人，或是一对几个我执蛮大的人，爱干嘛就干嘛，看师傅怎么样，我不会怎么样，我不跟那些人有关就对了，了解吗？不过伤害已经弄了。 来不及改了，不过后来不会再有，最好吃这样，了解吗？你们来这边要安静打坐修行嘛，在家里有时候不安静啊，来这边才想坐几天而已，就吃那些东西，然后觉得怪怪的，身体怪怪的，坐不稳哦，这怎么念头都很杂，很不干净，怎么办嘛？了解吗？就这样不应该的，不应该，不管你煮怎么好吃。 那个灵体是最重要，不是身体。身体有什么吃什么，你看释迦牟尼佛，他是王子呢，山珍海味都可以，他何必去突破呢？人家给什么就吃什么，就表示说，我们是为了要跟世界有一点在关系。如果没有吃的话，也没有喝的话，很快就往生了。业障没有嘛，跟大家没有关了，很小关系，就不会长命的，了解吗？ 我们身体要保重，嗯，为了修行，也不是说为了贪生畏死，啊，还难得得到那个人的身体呢，
释迦牟尼佛有说什么？您佛教跟我讲一下，哪一个是佛教举手看看？<笑>佛教教徒举手，只有一个，开玩笑。跟我说，人生难得是怎么样？就像那个乌龟千万年浮起来一样，然后一块木头飘过去，有一个洞，对，乌龟钻上去。 1000年才出来，然后刚好有一块木头跑下去，那刚好那个块木头又有一个洞，然后那个乌龟钻上去，哪这么难的？了解吗？OK， 人生真的难得。OK， 要保存。你看，你就去外面看就知道了。啊，当牛、当马、鸡、鸭子，啊，连当乌龟，还有什么昆虫，一到处的，多么可怜！ 啊，我们人啊，什么都会做，都会保护自己，啊，会赚钱，会有盖房子，有车子开，有电脑，哇，越来越舒服，啊，越来越发明越多东西，我们人才能这样做，动物它不会啊，了解吗？它有神通，它也不能创造出来车子用的，这不一样，福报不一样。我们做人其实没有神通，也有人弄车子给我们做。 然后人盖房子给我们住，我们自己本人也不用做的啊。那个是讲物质方面而已，有这个身体才能修行。哦，很多众生啊，喜欢得到人生得不到，当天王也没什么用，等一下也会堕落下去。神通广大又怎么样？宫殿辉煌怎么样？控制整个那个三十六师什么？ 天宫也没什么用，懂吗？我们在这边做一个平常的人而已，也可以修行成道，解脱生死，也五六七八代超生，这是很了不起的。没有任何别人的众生可以这样这么做，知道啦？哎，要保管自己身体好，吃的刚好而已，不要什么那个味道，什么管它，吃为了活的，不要吃为了口味 ，OK？ 啊，能够免什么就免什么，为了我们越简短一些帮助的 ，OK？ 不是食物而已啊，我们越短，那我们越简短，任何地方我们越自由，知道了 ，OK？ 不过记得要供养啊，供养十方三世名师 ，OK 哈，好了，如果没什么问题，师傅就怎么样？<笑>退朝。<笑>